没想到小东把这面墙改造成了工具墙。这些就是咱改造小院这一年来购买的所有的工具。能开5金店了。工具多了占地方，找起来也不方便。于是小东一直想做一面收纳展示一体的工具墙，而且因为工具还在不断的增加，小东希望能让工具墙具备模块化、可调整的特点。不过因为这面墙是石头墙，不平整，而且只有不多的几块砖能打眼，小东想了个办法，先打龙骨，再钉板子。至于板子嘛，去木材市场打听了一下，符合条件的要200块，运费300。于是小东一咬牙一跺脚，决定还是用之前淘汰的旧床板。这样的媳妇儿又能干又节约，你说气人不？拔完钉子的旧床板有点毛刺，需要打磨一下。打磨完发现色调又不统一了，需要再上点漆。等油漆干了，用螺丝钉把木板钉在龙骨上就行。因为小东设计的是快拆结构的工具墙，需要把木条切去45度角，这危险活还得咱爷们儿来，不然兄弟们又该说我破瓶子只剩个好嘴了。因为木板本身有一定的厚度，这时候只需要把木板条均匀地钉在木板上，工具墙的基础部分就完工了。只是寻常岁月时，书写风花雪月时，爱你的每个秋日都像春花。李大菊，谁呀，李大菊？来。不闹吧？因为还有一些比较重的工具不方便挂在墙上的，所以还要做一个3层的储物架。先打磨一下木料。给你扫扫。哎呀，够扫的。快！跟我3年。在归家路上如常，只是寻常岁月时，书写风花雪月时，爱你的每个秋日都像春花归之，只是寻常岁月时，失血余生的样子，太温柔容易偏执，爱人且爱一次，只是寻常岁月时，书写风花雪月时，爱你的每个秋日都像春花为之，只是寻常岁月时，失血余生的样子，从我这到我甚至到我老死之时。接下来就是最关键的一步了，把工具分类，用模块化的方式放置在夹板墙上。
小鸟，老人迟暮，十里梅香。秋日河边的芦苇荡漾，小城人群门下街走，听书茶楼，下个巷口，爱人早晨激情所有，才能买一份寻常温柔。只是寻常岁月时，书写风花雪月时，爱你的每个大军在那干啥呢？哎呀，你看旁边有晒太阳的老头老太太。还凑个热闹。是谁余生的样子，太温柔容易偏执，爱人却爱一次。它一个比较有立体感嘛，能直观的看到它。然后最重要的就是这个板条，这个板条我上面用了一个切了一个45度角，这也是一个45度角的板子，然后你可以随便放，可以随便模块化的，随便拆装。对，拆装呀、放置啊，然后你随意调换呀都可以。然后这些呢小盒子就主要是能放一些，比如钉子呀这些小东西，这个随时也可以拿走用。然后用完之后再可以放回来，是不是特别方便？老方便了。